哎呀呀呀，有点硬了。这不是胡萝卜，是一种野草。这个叶子长得特别像，我还以为是胡萝卜嘞，有点臭臭的。我这个手上都是一股那个有点臭的味道，不知道这是什么草。看一下萝卜地里面有没有，这里好像有。这个叶子刚刚跟那个特别像，应该就是胡萝卜。我们来给它挖起来，这都是自己长的。这果然是胡萝卜啊！刚刚那应该是野胡萝卜，长得跟它特别像，只够给它塞牙缝儿。它们都藏到这里面来了，这小家伙警惕心还是很高。我们用胡萝卜给它引出来，虽然这个胡萝卜